我们刀铺的位置也发生了变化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先，因为我们的那个刀铺是气动的，我们这里去控制调试的话会不太好调试，我们选择手动去调试，把它的气管拔掉。来，打开这个盖子，把这根气管拔掉，小心它会冒气哦。把它折起来，啊，搞个东西把它绑住吧，或者搞个扎带，拿个扎带扎一下。我去拿个扎带吧。来，拿这个粘住，粘住，绑了吧。可以，好，然后我们的这个刀库就可以手动的去推，往前推，对，往前推，推到顶，没事，推，对，好，可以，好，我们到前面来，把它手轮压到手轮状态。把它到手轮状态，然后把它推进一点去，推进一点去，推进去，推进去，好，然后落下来，把我们的主轴移动，好，然后把刀库手动把它拉出来，去跟我们的这个配合，啊，还要往左一点，好，两边都是贴合到，好，高低都一样 ，OK， 好，往后拉一点，再拉一点，注意上来看一下，好 ，OK， 这个状态 ，OK， 可以，然后呢？我们就可以到看到我们现在一号刀库，这是一号刀库，它的机械坐标是1246 ，Z 是-96.1。那我们可以进入到这个用户页面，这里有一个 ATC 调试，这里的密码呢是521，按确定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就可以去修改我们这里的参数，这个1246.471，这是我们原来设置的，一号刀的换刀位置，这里是97.7，这里是二号刀 ，X 二号刀的 X 和 Z， 三号刀、四号刀。这就是我们的刀库的位置，我们把它相对应的位置设置好之后，就可以自动换刀了。